Hello，各位观众小伙伴们，大家好！今天是北美时间2月17日，星期三，欢迎收看今天的 TMT 全观察。上一期我们讲了国内几大顶尖物流行业的纷争，今天我们来聊一聊互联网券商们的恩怨情仇。疫情之下，政府大手笔发放各种救助，而封锁却让消费需求受到压制。有钱没处花的宅家一族们则顺势发现了新的致富之路，那就是炒股。各种在线交易平台更是风生水起，开户数量暴增。而前不久散户引起的 GameStop 热潮，更是让华尔街见识到了新生代散户的力量。在北美市场上，最为著名的券商网络无疑是成立于2013年的 Robinhood。由于 Robinhood 不收取任何交易费用，导致在炒股新手和年轻一代中受到欢迎。虽然在 GameStop 热潮中由于限制交易而备受指责，但丝毫不影响它在资本市场上的热度。在2月1日那一周，该公司大举融资了34亿美元，估值高达300亿美元。该应用单日下载量也达到了约100万。相比之下，在12月 ，Robinhood 的一个月下载总量也只有80万。截至2020年底，该公司已有超过1300万用户。而该公司的竞争对手在线投资网站 Public.com 今日则宣布获得了2.2亿美元的 D 轮融资。2个月前，该公司刚刚完成了6500万美元的 C 轮融资，迄今为止融资总额达到了3.4亿美元。公司估值也高达12亿美元。Public.com 的特点在于社交功能，用户能够在一个投资者社区中分享想法，并且不断学习，增强对股票市场的理解。出于投资者应该对市场负责的想法，该公司不鼓励日内交易，也不能提供复杂的交易工具，如期权或保障金账户。该公司表示，目前已拥有100万会员，计划利用这些资金增加加密交易、盘前和盘后交易等功能，同时为会员建立经常性投资。对于北美市场这块大蛋糕，其他地区的券商也是垂涎不已。在伦敦上市的在线交易平台 Plus 500就表示，计划进军北美市场。Plus 500目前在50多个国家都可以使用，而 Plus 500的竞争对手英国 IG 刚刚宣布计划以10亿美元收购美国交易平台 Tasty Trade。Plus 500此前财报中称，2020年利润飙升146%，至5.16亿美元。因为该公司签约了近30万名新客户，该公司的可交易产品种类更加丰富，提供2500多种金融工具，包括股票、指数、商品、期权、外汇和加密货币。该公司股价更是在周三上涨了2.6%至1415英镑。而由于北美华人众多，中国互联网券商也不甘落后，在纳斯达克上市的富途牛牛和老虎证券应该是北美使用者最多的中文交易平台，提供的美港股打新功能吸引了无数的投资者。但双方虽然相似度极高，未来的发展方向却有很大的不同。背靠着腾讯的富途着力于互联网理财，而率先开辟国际市场的老虎证券则依然秉承着经纪业务的核心，但由于其券商非自有，而是借助盈透证券帮助用户实现美港股交易，因此业务结构单一仍是隐患。富途的股价在今年已经翻了3倍，高达182美元，而老虎证券则翻了4倍，目前股价为32.6美元。随着越来越多的新生力量投身股市，在线交易平台的市场可谓是前途无量。但是在高度同质化的产品设计下，如何实现差异化，形成自己的竞争优势，是每个互联网券商都需要思考的问题。OK， 那么这就是今天 TMT 全观察的所有内容。喜欢我们的视频，不要忘了点赞和订阅我们的频道哦，这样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频道更新的通知。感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拜拜。